Hello， 各位好，我是 Revision Lab 修診所的阿修，歡迎來到我的頻道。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們影片，記得先點擊下方訂閱按鈕，再打開旁邊小鈴鐺，這樣每次有新影片，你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也幫我按個讚，讓 YouTube 知道你喜歡這種類型的內容。謝謝大家。我們現在正式開始。今天我們要來拆解一個可以說是美國總統的終極大絕招，一個直接寫在憲法裡，聽起來超威，但也超有爭議的權利——特赦權。它到底是什麼？為什麼存在？又該怎麼被監督呢？我們來深入聊聊。好，今天我們會從5個角度來切入這個主題。首先，最基本的，到底什麼是總統特赦權？接着，我們會回到源頭，看看當初美國的開國元勳們為什麼要設計這樣一個超級能力。再來，我們會看一個超經典的歷史案例，看華盛頓總統是怎麼漂亮的使用它的。然後呢，我們把鏡頭拉回現代，分析一下最近幾位總統那些鬧得沸沸揚揚的特赦案。最後也是最重要的，我們會來探討這個權力這麼大，到底有沒有人管得動 ？OK， 那我們就先從最基本的定義開始吧。在討論這個權力怎麼被亂用或善用之前，我們得先搞清楚它在憲法裡的遊戲規則到底是什麼，它的權限範圍到哪裡，又有哪些事情是它做不到的。簡單來講這就是賦予一個人，對，就是總統一個人，一個超大的權力，他可以決定原諒那些觸犯聯邦層級法律的人。這個範圍非常廣基本上只要是聯邦法院判的罪，理論上總統都能插手。不過這個權力也不是無限的無敵星星它還是有幾條非常清楚的紅線。首先，它只管到了聯邦的案子，如果你犯的是某個州的法律，那總統也愛莫能助。再來，它不能拿來擋國會的彈劾，那是立法權的事。第三點很重要，它只能赦免已經發生的行為，總統不能給你一張未來犯罪許可證。第四，它也管不到民事處罰，比方說不能用特赦來取消驅逐出境的命令。最後這一點也是大家最愛討論的，總統到底可不可以特赦自己？絕大多數的憲法學者都認為不行。你想想嘛，哪有人可以當自己案子的法官，對吧？這就很有趣了。你可能會以為總統的權力跟以前的國王差不多，但其實美國的開國元兇們是有意的加了一些限制的。比方說，因為美國是聯邦制國家，所以總統的特赦權只到聯邦層級，各州都管不着。但當時的英國國王就沒有這個限制，在彈劾這件事上，英國國王的權力也更大。這就表示，開國元兇們在給總統這個強大工具的同時，心裡也是怕怕的，有刻意幫他裝上一些剎車。了解了這些限制之後，一個更根本的問題就來了。既然這些開國元兇這麼怕權力集中，為什麼還要設計出一個這麼強大、幾乎沒人管得動的工具，然後就這樣交到一個人手上呢？這不是很矛盾嗎？接下來，我們就來解開這個謎團。這個問題的答案其實主要來自一個人，就是大家可能在美金10塊錢上看過的漢米爾頓。他當時就說了，在國家動亂或叛變的時候，常常會有一些很微妙的時刻。如果總統能在那時候果斷地提出只要你們投降，我就原諒你們的條件，那可能一場血流成河的內戰就這樣避免掉了。所以它的核心設計理念是一個為了國家安全的緊急按鈕。我們可以把漢米爾頓的想法拆成4個主要的功能來看。第一，最重要的就是國家安全，像剛剛說的快速結束叛亂。第二，它是一種仁慈的展現。當政府已經秀出肌肉，證明自己有能力鎮壓你之後，再給你一個寬恕的機會，這樣更能收服人心。第三，它有匡正司法的功能。萬一法院判錯了，有冤案，總統可以特赦來還人清白。第四，它也是促進國家團結的工具。這就有點像是大戰之後，需要有人出來當和事佬，透過大赦來讓整個社會重新開始，弭平傷痕。光說理論可能有點空。我們來看一個實際的例子，而且是教科書等級的完美範例，看看這項權力在最懂它的人，也就是美國第一任總統華盛頓手上是怎麼被運用的。故事是這樣開始的：當時剛成立的聯邦政府為了還債，決定對威士忌課稅，結果西部的農民們直接炸鍋了，拿起槍搞武裝叛亂。那華盛頓怎麼處理呢？他的操作堪稱藝術。他先是集結了一支超過1萬人的大軍，而且還親自帶隊，擺明了就是要告訴叛軍，我是玩真的，這就是絕對武力的展現。
等到叛軍看到這個陣仗，嚇到了，華盛頓馬上就伸出橄欖枝，發布公告說，只要你們放下武器回家，以前的事我就不追究了。你看，這一手軟硬兼施，效果超好，叛亂幾乎沒怎麼打就結束了。最後，他還特赦了幾個被抓的叛亂頭子，完美示範了什麼叫做建立在實力上的仁慈。好，華盛頓的例子聽起來很棒，對吧？但那是200多年前。如果我們把鏡頭拉回到現代，會發現事情變得複雜很多了。這項權力的運用開始充滿了各種爭議。所以說，這個本來利益良善的工具，到了現在總統手上，變成了什麼樣子呢？很多時候，它不再是為了國家團結或匡正司法，反而被提名是充滿了個人色彩的問題特赦。我們先來看柯林頓總統的例子，在他任期的最後一天，真的是最後幾個小時哦，他特赦了一個叫馬克·里奇的金融家。那爭議在哪？就在於這位里奇先生的前妻曾經捐了一大筆錢給柯林頓的基金會，這就讓大家覺得，這是不是錢的味道太重了點？很難不讓人聯想到是不是一場金錢換特赦的交易。再來是川普總統，他特赦了一些在1月6號國會山莊事件中的支持者，對他的批評就不是錢的問題了，而是他好像把特赦權當成一種國王給的賞賜，一種個人的恩惠。更讓人擔心的是，這會不會給支持者一種暗示，就是你們去衝，後面有我罩着。這就等於是變相在鼓勵大家去違法，完全偏離了維護國家安寧的初衷。然後是現任的拜登總統，他的爭議點在於他特赦了包括他兒子漢特在內的家人，這就踩到了一個很敏感的紅線，叫做利益衝突。總統是國家的最高執法者，結果現在卻變成自己家案子的法官，而且還跳過了司法部正常的審核程序，這就讓仁慈這2個字看起來有點變味嘍。好，我們把剛剛講的這3個現代案例快速做個小整理。你會發現這3種有問題的特赦背後的邏輯不太一樣。柯林頓的案例核心批評是金錢，也就是財務上的利益交換嫌疑；川普的案例核心批評是政治，一種君主式的權力濫用；而拜登的案例核心批評則是親情，也就是家族成員的利益衝突。但他們的共通點是，都讓這個本該為國家服務的公權力變得非常個人化。聽到這裡，你心裡一定有個大問號。天哪，這個權力這麼容易被亂用，難道就沒有王法了嗎？沒有東西可以管總統嗎？這就是我們要探討的最後一個，也是最關鍵的問題。所以特赦權真的是總統的無敵星星，一旦發動就沒人擋得住嗎？其實也不完全是。雖然在法律上很難去推翻一個特赦令，但憲法體系中還是留了2道最後的防線。但你要注意哦，這2道防線都不是法官，而是政治。第一道防線是公眾輿論和政治責任。當一個特赦案引發全民憤怒時，媒體和民眾的罵聲會形成巨大的政治壓力。這不只會毀掉總統自己的歷史定位，還可能連累他整個政黨，下次選舉就慘了。第2道也是最終的核武器，就是彈劾。如果國會認為總統的特赦行為已經構成了腐敗或濫用職權，他們是可以發動彈劾的。所以說，制衡的力量是存在的，只是它不是在法庭上，而是在政治的競技場上。總結一下今天的重點，總統特赦權，它就像一把非常鋒利的雙面刃。從設計初衷來看，它是為了國家安全和司法正義而存在的一個彈性工具。我們從華盛頓的完美操作中看到了它的正面價值，但拉到現代，我們也從各種爭議案件中看到了它被濫用的巨大風險。而制衡這股力量的關鍵，最終不是靠某條法規，而是來自於媒體的監督、公眾的關注以及政治的問責。這也留下一個問題給我們思考：當權力可能被濫用時，解方是去修改制度本身，還是我們每個人都應該扮演好監督者的角色，用我們的選票和聲音來確保權力走在正軌上？今天的內容就到這邊。如果你覺得這集有幫助，記得馬上點讚、加訂閱、加開啟小鈴鐺。我們正在衝訂閱，需要你的支持。我是阿修，我們下次見，拜拜。